大家好，我是带着镜拿着话筒的拉斯加偏偏。今天我们要说的是《神探夏洛克》第1季的最后一集《绝命游戏》。花生把他和卷福破案的过程写到了自己的博客，收获粉丝无数，成了知名网红。他还爆料卷福虽然在破案方面是个天才，但是在某些领域堪比智障，比如他居然不知道英国首相是谁，甚至不知道地球是围着太阳转的。卷福每个月总会有那么几天没案子可破，就跟大姨夫来了一样，闲得蛋疼，只能在家打手枪玩。花生因为受不了卷福的臭脾气，于是离家出走。临走时还祝卷福原地爆炸，谁知道花生刚走没过几分钟，就真的爆炸了。花生在女同事小美家过了一夜，醒来看电视，知道了爆炸的消息，连忙回家查看，发现卷福和他哥麦格安然坐在家中。麦格说：“老弟，你帮我查个案子呗。”一名军情六处卧底的尸体被发现于离他家很远的火车站铁道上，死因是头部受到了撞击，而他携带的装有国家机密的 U 盘也不翼而飞。卷福傲娇的只说了8个字：不查，没空，慢走，不送。麦格说：“你不查也得查，把资料留下就离开了。”花生说：“你也太调皮了，你不是压根就没案子吗？”话音刚落，案子就找上门了，正是昨天的爆炸案。探长老雷说，现场有一个完好无损的保险箱，保险箱里有一封信，指名道姓是寄给卷福的。卷福打开信封后，发现里面是台手机。开机后，卷福收到一条短信，内容是4短1长的报时声和一张照片。卷福说，这个报时声是一种警告，警告类似的案件还会发生，而且照片中的地方他好像见过。没错，就是卷福家楼下的地下室。大家进去后发现，房间正中央摆着一双运动鞋。此时那台手机响了，一个坐在车内全身被绑着炸弹的女人边看传呼机边跟卷福通话，看来是受到了别人的威胁。女人质说，卷福只有12个小时的时间解开运动鞋的谜题，如果超时，他就会被炸成一锅麻辣烫。卷福瞬间明白了，这是哪个神秘的犯罪高手在向自己下战书啊！卷福来到医院化验鞋子上的泥土。此时第1集登场的小护士带着她的新男友进来了。Sorry, what? Nothing, babe. 护士男友说了一句：“讨厌啦，人家才不是 gay 呢。”然后就离开了。卷福开始推理，一个大老爷们描着眉毛，额头上还涂了精华乳，眼中带血色，说明经常换夜店，腰上还露出一些内裤。最关键证据就是他刚才过来偷偷给我塞了一张写着他电话号码的小纸条，居然还敢觊觎我的美色！你赶紧麻溜的和他分手吧！接走小护士后，卷福又开始分析运动鞋，鞋包上写着名字，说明鞋子的主人是个男孩；鞋子很干净，还漂白过，说明鞋主人很爱护这双鞋；手指经常进入的地方留有皮屑，说明他有湿疹。另外，鞋子的款式是20年前的限量款，鞋的最外面一层泥土来自伦敦，而里面一层泥土来自苏塞克斯郡。由此可以推断，一个脚很大的男孩20年前从苏塞克斯郡来到伦敦，突然卷福灵光一闪，知道了这双鞋的主人到底是谁。那是卷福小时候发生的一起案子。20年前，一个孩子来伦敦参加游泳比赛，他本是游泳冠军，却淹死在泳池里。小卷福从报纸上得知这个消息以后，感觉此事疑点重重，因为案发现场男孩所有的衣服都在，偏偏没有他的鞋子。20年后的今天，鞋子终于出现了。卷福在鞋带里发现了残留的肉毒杆菌病毒，终于解开了当年男孩在泳池猝死之谜。男孩患有湿疹，所以凶手可以在药中下毒。2小时后，男孩到达伦敦，在比赛时药效发作使他肌肉麻痹，然后他就被淹死了。第1个案子就这么破了。卷福随后在演艺法网站上发表了自己的推论，神秘人很讲信用的让人质打了电话，警方确认了坐标，顺利的把人救了出来。卷福对这个神秘人的游戏很感兴趣。这时第2条短信来了，这次的内容是3短1长的报时声和一张汽车的照片。卷福接到电话，又一个人质被挟持。神秘人通过人质传话，上次破案你用了9小时，这次只给你8小时。老雷查到线索，昨天上午一个银行家租走了照片中的汽车，现在银行家失踪，汽车里有血迹。卷福查看汽车后，装作银行家的老朋友和他妻子聊天，银行家只是失踪，还没有确认死亡，但他妻子却用了生前这个词，挺可疑啊。2人又来到租车行，卷福发现车行老板脖子上有深浅不一的晒痕，但是车行老板却说自己最近没出过远门。卷福故意说自己烟瘾犯了，想换点零钱，发现车行老板钱包中有哥伦比亚的货币，而他不停的挠自己的胳膊，很可能是最近刚打了乙肝疫苗。再联想到哥伦比亚是乙肝病毒高发区，所以车行老板明明最近出过远门，去了哥伦比亚，为什么要撒谎呢？他也很可疑啊。回来后，卷福化验了车座上银行家的血迹，发现这些血是冷冻后再解冻的，也就是说不是银行家受伤流的血，很可能是抽血然后故意泼在了座椅上。综合所有线索，卷福得出了自己的推理：银行家陷入了经济纠纷，所以拜托车行老板帮自己销声匿迹。车行老板就伪造了银行家被杀的假象，然后把他安顿到了哥伦比亚。银行家太太也是知情者，这样还能领一笔人寿保险。上网发结论，人质来电话被营救，第2个案子也解决了。卷福和花生刚喘口气，短信又来了，这次是2短1长的报时声和一张女人的照片，而这次的人质则是一个盲人老奶奶。照片上的女人是个著名的节目主持人，2天前被他弟弟发现死于家中。老雷说死亡原因是锈钉子割伤手，感染破伤风，但卷福仔细观察后说伤口很干净很新鲜，而破伤风细菌在体内扩散至少要8到10天，因此伤口是死后被割的。唯一的问题是破伤风细菌是如何进入死者体内的呢？卷福和花生装作记者前往死者家采访死者的弟弟。花生看到了家中有只猫，再联系到尸体胳膊上的抓痕，他似乎想到了什么。花生故意让卷福拿闪光灯晃死者弟弟的眼睛，自己则趁机检查了猫咪的爪子。2人溜出来后，花生觉得这回自己可以立功了，他推理凶手妥妥的就是死者的弟弟，见财起意杀死了姐姐。猫爪子上有消毒水的味道，所以是死者弟弟将破伤风细菌涂到了猫爪子上。猫咪是粉丝送的，初来乍到在死者身边必然会紧张不安。抓伤死者后，将细菌传到了他体内。卷
卷福说你还是图样图难义务。看到死者手背上的抓痕时，我就这么想过，但这招对于他弟来说未免有点太高明了。不光是猫爪子，死者家里刚打扫完卫生，到处是消毒水的味道。其实凶手是死者家的男仆。我通过死者的粉丝得知，他和死者弟弟是一对儿。然而在节目里，死者弟弟一直被姐姐嘲笑，弟弟再也忍不了，于是想和姐姐一拍两散。姐姐威胁要剥夺弟弟的财产继承权，而男仆不想放弃现在优渥的生活，于是就有了杀死主人的想法。第二次尸检发现，死者并非死于破伤风，而是死于肉毒杆菌。帮死者做注射肉毒素美容的就是男仆。根据他的保供清单显示，男仆购买了大量的肉毒素，肯定是他在做美容时把肉毒素注入了死者体内。就这样，第三个案子也解决了。卷福果然又接到了人质盲人老奶奶的电话，老奶奶非常多嘴的形容了一下神秘人的嗓音，结果被引爆了炸弹。又一条短信来了，这次是一短一长的报纸声和一张太不适合的照片。第二天早上，一名身穿白衣的男性尸体被发现在河边。一番查验和搜集信息以后，卷福对花生和老雷说油画是假的。两人听完一头雾水，什么油画？怎么突然冒出这么八竿子打不着的一句话？卷福开始分析，死者穿着很正规，裤子是涤纶材料，很耐脏，和衬衫一样都是低档货。对他来说，衣服裤子都太大，所以应该是某种标准配置的制服。皮带上有个皮套，应该是放对讲机用的，后背松弛无力，但小腿上却有新生的静脉曲张，推断出死者一天到晚不是坐着就是在走路，因此很有可能是个保安。另外，死者手表设置闹铃的按钮很硬，说明他设好了闹铃以后很久没有再改过。根据设置的时间说明他经常值夜班。他的身上前面有个徽章或者标记类的东西，但是被凶手撕走了，说明他工作的地方很容易辨认。裤子里有泡了水的纸团，依稀可以辨认出是票根，所以死者是在博物馆或者美术馆工作。我在网上查到消息，早上西外美术馆报案，他们有名员工失踪了，并且这个美术馆今晚就要展示一幅价值3000万英镑的油画。根据死者脸上的指印，他是被世界上最有名的刺客活活掐死的。问题就在于有谁会雇佣这么贵的刺客杀一名再普通不过的保安呢？真相就是死者知道了一些可以让画主3000万英镑打水漂的内幕，因此可以证明那幅油画就是假的。好了，你们俩可以鼓掌了。卷福和花生分别去美术馆和死者家里搜集信息。花生得知死者根本不懂艺术，但他是一个天文爱好者，而且死者的固定电话上有一条留言，留言的是一位女教授，要死者回个电话。女教授原来是研究天文学的，可是刺客突然出现，掐死了女教授。卷福和花生姗姗来迟，刺客想再来个 Triple Q 顺手带走卷福的时候，花生开枪吓走了刺客。大家来到美术馆，又接到了神秘人的电话，电话里传来第4名人质一个小女孩的声音，说时间只有10秒，然后就开始倒计时。卷福盯着那幅画绞尽脑汁，终于找到了破案的证据。保安和教授的共同之处就是天文学，所以证据就是油画上那颗凡布伦超新星。这颗超新星于1858年被发现，根本不可能出现在17世纪40年代的油画中。第4个案子也破了。在对美术馆负责人审问的过程中，卷福也得知用假画瞒天过海的主意来自于一个人，也就是那个神秘人，他的名字是还记得片头麦克让卷福帮忙查的那个案子吗？就是军情6处的卧底死在火车站，身上带着装有国家机密的 U 盘失窃的案子。在查这4个案子的间歇，花生也一直在调查这起 U 盘失窃案。他先后见过死者的未婚妻以及未婚妻的哥哥，也就是死者的大舅哥。铁路工作人员告诉花生，死者的脑袋虽然被火车压碎了，但是却并没有流出多少血。这时铁路的变轨引起花生的注意，卷福也出现在花生身后，没多少血，说明死者落下铁轨之前就已经死了。卷福还说自己其实从一开始就没打算放弃这个案子。走吧，小花花，咱们又要私闯民宅了。其实杀人并且拿走 U 盘的凶手就是死者的大舅哥，他是一个毒贩，欠了别人很多钱。在死者和自己妹妹订婚时，得知了死者的工作，故意灌醉死者并偷走 U 盘，打算卖到黑市。几天后，死者来找他要 U 盘，在争论的时候不小心摔下楼梯摔死了。手足无措的大舅哥把尸体搬到了火车顶上，让火车把尸体带走。火车在遇到岔口变轨后，将尸体甩了下来。这个案子也破了，卷福也从死者大舅哥那里拿走了 U 盘。因为第一个短信中报时声响了5下，不算 U 盘失窃案、莫里亚蒂只给了卷福4个案子，所以还有最后一个案子。晚上回到家，花生吐槽卷福要是对天文学更了解一些，就能更快的找到假画的漏洞了。卷福反映说，你知道了那么多，不还是我破的案吗？花生说自己要去小美家吃饭，就出门了。卷福居然没有吃醋，他在花生走后立马在网上发消息，故意给莫里亚蒂看。原来他没有将 U 盘交给麦格，而是想利用这个国家机密引出莫里亚蒂。卷福约莫里亚蒂午夜时分来泳池见面，因为那里正是20年前小男孩死亡的地方。到了午夜，卷福拿着 U 盘来到泳池，此时门响了，走出来的竟然是花生。卷福不敢相信，难道神秘人莫里亚蒂就是花生啊？当然不是，花生只是被莫里亚蒂挟持的第5个人质，身上也绑满了炸弹，远处还有狙击手在瞄准他。这时一身小虚张的莫里亚蒂出场了，一脸哀怨的说，人家给过你电话号码，但是你都不给人家打呢。这熟悉的声音，熟悉的面庞，不就是小护士那个 gay 里 gay 气的男朋友吗？没错，他才是莫里亚蒂。此时卷福也明白了，莫里亚蒂和自己一样都是天才，只不过卷福是侦探顾问，而小默默是犯罪顾问。算了，就直接叫他默娘吧。默娘说之前那4个小案子都是引你入局的诱饵，你最好不要总是缠着人家，小心人家拿小拳拳捶你胸口。此时粗意大发的花生抱住了默娘，有本事咱们就同归于尽啊！谁知道卷福脑门上也出现了狙击手的红点，花生立马就怂了。这份情这份爱，就问你们感动不感动？随后默娘说自己玩够了，潇洒的离开。卷福帮花生脱下炸弹，但还没等他俩喘口气儿，默娘又回来了。他对卷福说，很抱歉，刚才忘了说了，老娘最大的缺点就是善变，现在我想杀你了。生死关头，花生和卷福一个眼神交错，卷福拿起手枪瞄准了刚才脱下的炸弹。卷福和默娘到底会如何选择？咱们的花卷组合又能否安全脱险？那就是第2集的故事了。以上就是《神探夏洛克》第1季最后一集，这一集可谓是大案套小案，小案藏大案，案中有案。故事情节方面也是高潮迭起，一浪接着一浪，编剧像是吃了炫迈一样，根本停不下来。说到最后，卷福默娘的决战，这一集一共破了5个案子，其
其中有不少小细节致敬了原著。一开始卷福因为无案可破，开枪打墙壁发泄。原著回忆录中的马斯克雷夫典礼中提到，福尔摩斯无聊时也会对着墙开枪，还用弹孔拼出了2个字母。华生吐槽卷福居然不知道地球是围着太阳转的。在原著血字的研究里也有类似的对话。原著里福尔摩斯把自己的大脑比作一个存放东西的阁楼，需要定期清理没用的东西，而剧中卷福则把自己的大脑比作硬盘。麦克找卷福帮忙调查的国家机密失窃案，致敬了原著那篇布鲁斯帕丁顿计划，同样是福尔摩斯的哥哥给的案子。死者的尸体都是在铁道上被发现，这人都有死者的未婚妻，死者都有重要的东西丢失。不过原著丢的是纸质文件，剧里则变成了 U 盘。卷福在收到第一条短信时，想了4短1长5双报时，他在剧中也说了，某些秘密社团用晒干的瓜子做警告。这一段台词致敬了原著冒险史中的短片5个聚合。本集最意外的就是默娘的出场了。当他作为小护士男友第一次出现时，有谁想到他就是卷福一生最大的敌人，整个伦敦的犯罪之王。其实默娘在剧中的人设相比原著里的莫里亚蒂教授还是很颠覆的，但这种作为路人甲登场的方式致敬了原著最后一案。莫里亚蒂也是以一个不起眼的小人物形象登场，而当最后默娘穿上一身帅气西装，将头发梳成反派模样出场时，那种娘娘的邪恶感，那种操纵一切甚至把卷福玩弄于股掌之间的气质，瞬间征服了所有观众。此外，本集里卷福和花生的配合更默契，二人之间的感情也终于在最后时刻爆发。花生为救卷福不惜牺牲自己，卷福在解开花生身上的炸弹时也紧张的手足无措，简直就是在撒狗粮啊！本集作为《神探夏洛克》第1季的收官之作，偏偏可以给他打99分，最后少打1分是因为当年让我们苦等第2季等了足足1年半。如果你对这部剧感兴趣，可以去相关网站看看完整版。如果大家还想看第2季的解说，可以去咱们的老地方 XPP@DP 看篇篇关于《神探夏洛克》的专栏，每周1更，不见不散。拜了个拜。